嗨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《老王给你问》，只要你敢问，我就敢答。这一期的《老王给你问》，我们要聊到呢，到底应该是短期投资好，还是长线投资好？到底在像现在这样的大崩盘的环境，我们应该是用定存的角度去思考该不该投资，还是一样跑跑短线呢？最后还会聊聊 ETF 到底值不值得长期持有。好的，接着就让我们看看今天第一个问题。接着第一个问题呢是张盛典，他说：“请问老王，以前看到你一开始信贷后买可成赚比较长的一段，好像也是用比较长线基本面的方法，是后来发现短线 5% 跑一半比较好吗？”好的，这个应该是铁粉哦，因为他连知道老王以前买过可成哦，还赚的比较长一段，感谢铁粉哦，显然他是追踪老王非常久一段时间哦。我要提醒大家，这个问题的关键点在于台湾加权指数的位阶完全不一样。我买可成的时候啊，当时的位阶我如果没记错，应该是好几年前。大加权指数应该在5000点或6000点左右啊，对照现在台北股市的加权指数多少点呢？10000点啊，各位！而且过去两年哦，有很长一段时间盘踞在9000点到10000点，这么高的基期哦，加权指数这么高的基期，相对来说个股的基期股价自然也会比当初5000-6000点要来得高。也就是说，当初加权指数在5000-6000点的时候，我们操作当然会放长，因为我们期待个股有机会随着加权指数慢慢往上上攻，来到7000点、8000点、9000点，甚至10000点。可是到目前加权指数已经来到10000点以上啊，你难道要期待加权指数在短时间内冲上10001、12000、13000，甚至20000吗？当然，这样的期望值是比较低的。因此，在这样大环境的考量，老王也就随着加权指数慢慢攻上9000点、10000点呢，而转变为比较短线的投资。这是因应万一发生小型的股灾，甚至大型的股灾的时候，如果你是做长线的投资，很容易一波股灾就把你过去长线几个月的获利给吞噬掉。所以在这样的情况，考量大盘来到9000点、10000点的基期的话，我还是建议哦，短线投资会比较符合风险跟利率的报酬。当然，如果今天是一个长线大多头，也许你在10000点以上做长线的投资还是可以赚到钱。不过那就是。是每个人的操作方法不一样，然后老王的操作方法是，当台湾的加权指数来到相对高基期的时候，这时候操作就转为短线。但如果台湾加权指数经历一波崩盘，大盘开始重挫，那很多个股的位阶股价也修正到一个相对低基期，这时候包括老王也会重新再转线来一个比较长期2-3个月的长期投资啊。以上就是这个问题的解答。接着让我们看看第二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，它是这个应该是Shining Lin 哈，他说：“老王，老王，请问一下，在这股市崩盘的情况下，想要赚稳妥的赚钱，是该专心买高股息的定存股，或者 ETF 逢低买进抱牢，还是做波段操作，一路向上买进卖出比较好呢？”那他也问哦，或者可不可以先买标股赚一波，然后再去买定存股或 ETF？还有问题比较多，还有定存股的殖利率比较多，但好像时间久了也会有人会有一些隐忧或变数，两种哪一个比较好呢？其实他的主要问题就问说定存股跟 ETF 哪一个比较好啦齁。其实定存股会遇到的问题，因为定存股是指单一股票，所以那问题你要考虑是这档股票会不会出现所谓的非系统性风险，也就是个股本身公司的营运会不会出现什么重大利空，比如说某某人掏空啊，财报造假，厂房被烧掉啦、等等等等，这都是一个不确定的因素。另外呢，由于定存股是单单投入一家公司，所以这家公司你必须要掌握到，很清楚的掌握到未来产业的变化。如果你没办法掌握到这家公司的产业未来在2年、3年甚至5年的动向，你没办法了解这家公司的业绩的走向，未来几年会不会走下坡，那么奉劝你还是不要轻易做定存股的投资。那反观而言， ETF 因为是你这边讲的应该是股票型的 ETF 哈，股票型的 ETF 呢，因为是集合了多数的股票，它跟你
帮你分担掉多数个别公司的这种非系统性风险，所以投资 ETF 的话来做定存，就我个人而言是比较安全的做法。至于你说股灾下来能不能去买小型的标股呢？他刚才这边先买标股赚一波，还是你要直接去用定存股的思维？我觉得你要看这个股灾的影响程度，如果只是修正个两三千点，其实距离长线的大低点还有段距离哦。这时候还是建议短线操作为主，像我们之前有谈到的 BIOS 乖离低于20以下，就是在大股灾出现短底的时候一个非常好用的强反弹工具嘛。那如果大股灾跌了5000点、6000点这种长线大崩盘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我反而就觉得应该像我刚才上一题第一个问题的回答一样，你可以思考做比较长期的投资，而且要稳稳抱牢，也许就有一个大波段的财富哦。好了，接着再来我看看第三个问题。那第三个问题哦，他是美丽新世界同学哦，他说请教老王，能不能讲讲美股指数 ETF 及两倍、三倍指数 ETF 是否可以长期持有，和什么是 ETF 再平衡机制？非常感谢。好的，这位同学，我想跟你讲哦，这个不要说是美股指数，任何国家的指数型的 ETF 我都不建议长期持有哦，更不建议哦把它当成所谓的定存股啊。为什么？因为多数几乎指数型的 ETF 是不配息的，既然是不配息的话，你放越长它就也不会有太多利滚利的复利效果，这样听得清楚吗？它跟定存股是完全不一样的概念哦。我之前有教学过 ETF 如果想要做一个长期投资或者定存的话，一定要选择股票型的 ETF， 另外就是一定要有配息，然后你把时间拉长，投资的时间拉长拉远，这样 ETF 才有机会赚钱哦。那有些的指数型 ETF 哦，更是用期货当作杠杆啊，那这样还会有折溢价的问题哦。所以你千万记得，在投资指数型的 ETF 不可以长久的投资哦，尤其做定存，这样清楚了吗？好的，接着就来看今天最后一个问题了哈。这位粉丝他是 goodfan90， 他说老王长特别有明星脸又幽默，可以现场唱一首歌会更完美，这样就是股市分析界中的歌王的老王了。谢谢这位粉丝啦哈，谢谢谢谢谢谢。那个我现在还没有考虑到演艺圈发展啊。那不过既然你都讲了，老王今天就来唱一首歌给今天的节目当作一个漂亮的结尾了。那唱哪一首歌呢？刚才哦，有一位读者的留言，他就叫美丽新世界嘛，我猜你应该是 SHE 的粉丝哦。那么老王今天就用这首《美丽新世界》来跟大家说再见哦，来吧！爱存在是美丽新世界，我喜欢是新的感觉，哈哈哈，唱不下去了，拜拜。有一个美丽的新世界，哒啦啦。